来继续来看南投德山的指南宫元旦发钱母，大约有10万人去排队。指南宫的4块练凳的大街小巷甲停车场，人是吵，可，啊排队排伫个前5000名者，阁会当领到金鸡卵。金鸡卵内底奖项有金手指、钱母的破链，也则是红包。啊，抽到金手指的民众是有够痛的痛。 金光闪闪的金鸡卵看起来财气满满，民众排队来领，想要来试手气。这一位民众摕到的金鸡卵内底有1钱的金手指，欢喜甲心花开。我30号金马1钱来到17000外，民众讲是家己好够运。南投德山指南宫伫咧元旦透早翻每年的招财钱母，今年准备真济加码礼，全部拢藏伫咧这5000粒的金鸡卵内底。 金手指我们大概有10卡，就1钱哦。今年做戒指很贵了啊，还有那个现金啦，红包现金哦6000。头一个抽到金手指的是这一位国小6年级的查甫囡仔，新年都这么 lucky。会送给爸爸妈妈吗？还是自己留着？自己留着。这位民众是连续14年排队领钱母，今年排2天嘛好运抽到金手指。这位小姐春手真头发，甲大家等去年抽到的金手指，今年佫抽到6000块红包。好，我代表主力工送给你哈。排伫咧头一位的张先生，19号提早到12天就来考会，唔是为了抽大奖，是来祈求妈妈身体健康。妈妈身体不好嘛，然后现在住在安养院啊，就是希望说她身体健康这样子而已。指南宫路口排队的人数，庙方估计大约10万人，和附近庄脚小路对咧闹热滚滚。 Hello， 我是庄慧琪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